Tire Plus 持家汽车服务中心 Luma 龙膜世界最大隔热纸生产商。耶、yeah, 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比传教士。耶、yeah, ，你看，给洗头陪多啊，你在不送啥？要干嘛？你知道我们的门口换了吗？啊，咱烘干今摆在车群内，这边去就去卖掉啊。我们今天要把烘干翻出来啊，这次比较进化的，你知道吗？应该是我们泰山底下啦，底下涂改，我们今天刻制的，立体的厚度1公分，到时候要贴上去。好啊，可是烘干风吹日晒。配色盐啦，不然红色的变干嘛色啊？人起来都出力力的，是哦。我先第一个拔起来，一样处理好，挑个红道吉日把它立起来。干嘛？刷红干呢、啊？刷红干，不靠边边吗？啊，刷出来啊，遐翕袂掉啊。他们刷我靠，啊，为什么要搁这個？哦，这边这哦，进化版啊嘞，立体刻字。哦，那当。啊，所以咱啊，这用掉就在喷人了。无，规支喷人啊，啊，这个粘起就白字啊。哎，这敢那人迄个白鳅无？材质的白鳅啊，你看。对啊。这是白鳅啊。我换一支较粗的哈，要怎么粗的？哎呀，我想讲较正常，不是啊？这支粗的，这支粗的，用挑，很用挑。哦，要修啊，你看，都背落啊，车把先拖擦了，对啊，就喷擦了，哎，就要退修，重新混刷。对啊，上次一年了吗？差不多一年，一年了吗？对啊，新入口要有新烘干，我们今天去来给拍下，有没有？现在怎么拍照？都拍不到了。走过来啊！你角度不好抓啊，有没有？之前是这样拍，现在拍，对啊。好了，我要拆下来了。一个人够吗？可以啊。当时的拍戏的我提袂起啊。嘿，起来！啊，这机要提过吧？哎，这样太赞。出发喽！我都挂在哪了？来去红山喽！哇！我上几手嘞！泰山，你看拢收起啊嘞，为什么？好了，这次我这个港务的阿伯无爱。你换什么？我做啊，这是新的啊。这个是多少？你看啊，150的。啊，这个看不到。一样啊。有没有跟你以前做钣金那种感觉一样？不一样啊。不一样。以前钣金不用这样磨啊。不用吗？这烤漆的材料啊。不是要那个吗？但是把它漆面弄掉而已啊。哦。用更粗的把它抛掉。就像这种磨掉。太厉害了。可以啊，慢慢磨呀。铁杵就可以磨成绣花针，磨不掉啊。科比，哎，你磨很久了，你要磨什么时候？我要磨3天3夜，把铁杵磨成绣花针，你知道？上面一个绣花针，我那边帮我搞，你看。啊，烘干嘞！烘干嘞！呀，知道？有冇？我看。你真好。铁杵磨成绣花针，这是我们的烘干钥匙圈，即将会推出。我每一根都是我手磨的，麻磨的这么小，这样。喜欢的话可以买哦。除了烘干好司机之外，碧龙城、黑龙王也即将一同开卖啦！持续关注小司汽车脸书、YT 社群，掌握第一手消息。Coming soon。刚按到手都酸了，那是什么？秘密武器啊，这你不知道吗？这个我还真的没看过。这样啊，你看啊、哦，这样是比较轻松嘛，你看就这样。哦，好像很有用哎。好，成功。明天刚好是一个黄道吉日，马力吉海。哦，它是这样的，你看，对位置吗？啊，掉了就这样了。干，干，好像蛮好玩的。
有吧？哇，很厉害！哦，再压一下。喝啦！这次我承认你不错啦，果然是没出息耶。我们是青菜而已啊，青菜，不然就好了。哎，不然这样好了，哎，就不用立了啊。每天派一个人拿着这旗子站在前面啊，跟那个卖房子的一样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站在路口。对，小吃汽车，小吃汽车，小吃汽车。哎，就拿个名片这样发。对，就一直站着。好了，我们不管了，我们先去找地方立着，还是真的要找人这样每天拿着？找个人就这样哦。啊，你也笑皮了。那你要叫人来帮忙吗？还是？哎，吴华小姐，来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我们摸一套钱。要怎么放？我觉得你叫老板啊。看到这里面有螃蟹啊，够醉了，够熟了。哎呀。好了，搞定了。那、哎、你那边那个鸡要不要拿过？以后我们就不站，你就站中间啊，自己啊这样耶啊这样啊，好像也可以啊。你当乖，下卡的话。Hold on, AR 抗反射玻璃贴，反光不挡就是爽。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。要不要直接把这个剪掉掉？哦，我不理工啊，我先把卡档个贴落来。一爽就贵了。好了，搞定了，没有什么搞不定的，铁锤都拿出来，有没有？就搞定了。新的打卡点还可以敲钟哦。启程喽，进来哦，好，红杆站备启程了，上车了吧？喜欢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